Hello， 各位，我是阿伟。今日啊，我们来到了南投溪头森林园区。为什么呢？今日我们是第一支旅游影片，那么我们马上开始今日的溪头一日游吧。下一站哦，耶！傻逼，傻逼，傻逼，这个是傻逼。你看，走到这里，走到这里，不多不少，不多不少。我很难过，等一下还有资料。我录到才有算吗？不要等下手机拉到上面。特写鱼尾特写。拉黑色一粉，你总比2个。来，现在看到我，看我。你怎么一次快速过去？好了，结束。走到这里。走这里，不多不少，不多不少。我的目的地你知道吗？走完这里之后啊，然后再走到这里，然后再走到这里。好，我们就有趣了。好，走吧。走了。背不动了。大不行，讲啊，这是啊，不行，快小快，这本真喜欢，我分的这个这么快，走吧，
家水进到那个。还有走水沟的，我看到。要不要扩散？去就完了。吃饭时间。
看一下今天的菜色。哇，还不错呢。那你觉得嘞？不错，good。能填饱肚子就是最重要的。那我们先吃饭喽，拜拜。2,000 years later. 照够了吧？好累啊！还要走。屁股流血，拍起来，拍起来。啊，水好喝啊，一股水味。你这是说废话吗？哎，你走，你才到一半。啊，我们准备要回家了呢，对不对？哎，海皮海皮。我们还要继续走。我以为是直接把车子开到这里。那还不是我们车。教你怎么一次快速过去。他想。我还没录哦，等一下他的资料。